我为你戒掉了烟，剃掉了头上的墨西哥，如今换来的却是你对我善良的欺骗。我害怕鬼，但鬼未伤我分毫。我不害怕人，但人把我伤得遍体鳞伤。我是被缠在的鸳鸯，我的世界已经绝望。家人们，老铁们，请你们给我一点力量。